过来消息来看，台北市一回查甫囡仔开开互虐待死亡的案件，负责医护人员姓陈的社工是互检方以过失致死罪嫌起诉。伊今仔出庭哦，嘛是坚持讲伊家己无做，佮强调讲伊一切拢是按照社工的服务流程在处理。双手插伫落地啊，规身书包安安。伊是医护人员姓陈的社工。伫查甫囡仔凯凯互苦毒死亡的案件，互以过失致死等罪嫌来起诉。台北地方法院找到头一届开庭审理。解释也不认罪的意思吗？都不承认吗？无到半点钟，开庭就结束。这个姓陈的社工涉嫌放肆不实，甚至伫凯凯死亡了后，赶紧甲2号的高站创一个群组，修改放肆的报告，佮讨论要安怎来因应检警后续的侦办。不过，面对检方的控诉，伊伫法庭要是讲伊无罪。最主要是问题是说，你当初应该在访视的时候，你没有去确实的做访视嘛？那不然怎么会就是小孩子的额头这个伤这么明显的？结果你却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涉案的社工唔认罪，伊主张检察官起诉的内容伊拢无做，或者是对伊有误解，佮讲伊无写不实的内容。照社工服务流程，拢是先做笔记，事后才佮登记。伊的委任律师嘛讲到，被告每个月拢有访视，也佮无定时敲电话，佮用信息联络。不过起诉书引用真侪规定，相关的工作事项拢并不是伊负责的。他根本就是主谋，如果他不是主谋，没有办法解释他一切诡异的言行，利用社工职责围堵掉凯凯全部得救的机会。社工他在这么长时间去做探访，他不可能完全看不到这个孩子有任何的异样。社工就是把关，他应该去看保姆这个人有没有什么行为上的异常。凯凯的死引起社会关注，有真侪民众烧酒去法院抗议，批评社工失职。台北地方法院开庭了后，照检方提出的请求，甲人限制出境。那若涉案的年某这对姊妹啊，嘛伫下晡阁开庭来调查。公司新闻台北报道。来看苗栗有一个太太哦，杀案婴仔车。